挖掘新闻内幕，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哇哇哇！好来啊，我们啊今天邀请到的来宾，那第一位呢是媒体人狄志伟，郑大哥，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以及啊眼科医师黄又嘉黄医师，郑大哥好，大家好。另外呢啊是这个啊智商心理师林翠芬老师，嘿，郑大哥好，大家好，好，以及作家辛西亚，嗨，大家好，我是辛西亚。律师马在前，马律师，伟大哥，大家好。我们今天主题是谁杀了婚姻？不过在讲主题之前，跟大家介绍一个宝物，啊、嗯，这个黄医师身上的这个领这个围巾，嗯，对，这围巾啊是有来头的哦。斗魂，你知道斗魂在讲谁吗？就讲朱木，啊，朱木，对，日本刚去世的国会议员，10月1号，啊，这个是怎么买到的？因为我从国中时代开始就是朱木的粉丝、嗯、然后终于有机会去日本的时候就想说有没有跟他相关的点可以去采、嗯、然后所以就发现他呢在15年前的时候在六本木有开一家居酒屋、嗯、所以我就跑去那个居酒屋，那个居酒屋很特别，就是用一个擂台的摔角擂台的地方，然后有很多电视，你可以看摔角节目，在里面喝啤酒吃爆米花，哇，有特色呢、啊、对，然后而且你还可以去，就是，可是你要花钱就可以去，像那个擂台，叮，你给他叮一下。然后里面有很多朱木相关的纪念品，但是以前呢，我就是没有什么积蓄啦，或者是说我们比较节省，所以就买了一条，就觉得最代表朱木的就是他的精神，就是斗魂毛巾。对。所以如果在家里就是说觉得要战斗的时候，就会像朱木一样把这个毛巾啪往后一摔，然后我就开始战斗了。好帅哦！好，这样，很特别，我觉得这种旅行是有意思的、嗯、对对对对，好，这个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谁杀了婚姻啊、嗯、那么我们有一个艺人叫刘雨柔啊、嗯、他跟格斗选手老公黄玉仁结婚6年，可是呢这个刘雨柔啊，他在社群宣布两个人离婚了，是因为两个人种种理念的不合啊，所以呢彼此理性和平的沟通之下，决定呢回到朋友的关系。婚姻里面啊，其实很多事情是这样一滴一滴的消磨掉婚姻的关系。那请教一下志伟，发生什么事情啊？对，其实我常常啊，在我们在节目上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我都觉得那个10个放闪9个离啦，嗯，就是一天到晚放闪的，就是怕人家不知道他们不恩爱的人哈，通常都是分手离婚啦，而且你也不会感觉到很惊讶。坦白讲，因为其实刘雨柔她在最近她去上一些节目，都有在释放出一些她跟她先生之间的不开心、嗯哦、那当然我觉得这一对，就是我们看他们吵吵闹闹的，其实演艺圈很多人是这样，我觉得这是一个社会的缩影哦。他们在这个黄玉仁就是她老公、哦、那一次他们结完婚、啊、那就开始我们就看到一天到晚就是在她的粉专放闪，因为雨柔或是穿得很性感，或是就是因为她老公就是健身教练格斗选手，那个肌肉有没有，然后会坐在她的背膀上面啊，然后或是有一些很特别的姿势、嗯、哦，郑大哥我们就不讲名了，8点我真的想听，你想听是不是？就是那个啊，就是我们讲说什么火车便当啊、嗯、啊，或者是、哦、或者是人体的要怎么讲呢，就是雨柔可能脚勾在这个老公身上、哦、然后往后，老公有那个实力的，对，就是腰力很厉害的、嗯、啊，网友就留言说，哇，你老公的腰力好厉害、嗯、你一定很幸福、嗯、这样、嗯嗯嗯、所以就是说我们常常看到的是这样子，在他们的社群上面 po 文，在 IG 放闪、嗯、OK 好，那说实在话就是刘雨柔才跟她老公结婚，她就发现有一个问题，因为呢她说她老公有一个很好的闺蜜朋友、嗯、那既然是闺蜜就是女生嘛、嗯，对不对？她就是一个月要跟她去吃一次饭，闺蜜跟老公吃饭，不是刘雨柔的闺蜜，是她老公有个女性朋友、哦、那我们就，那老公说那是我的闺蜜嘛、嗯、啊，闺蜜的是查某呀，那我一个月要跟她吃一次饭，这样她是有跟 那男生是什么？
男生就是哥们嘛，哥们啊，兄弟啊，女生就是闺蜜，红粉知己啦，安尼讲好啦，红粉知己啦，哈，闺蜜是讲女生跟女生，他就跟他讲说哈，我一个月要跟他吃一次饭，那我有跟老婆报告了，可是请问哪一个老婆会？除非他也认识他嘛，那我不认识他，老公这样不太好吧？不太好，你不用担心啊，我跟他真的就只是好朋友、好兄弟，我把他当男的。刘雨柔说不行啊，他还是女生啊。好，那你担心我们一起去，就变成说我跟你也不认识。比方说我跟欣喜要吃饭，就我老婆一起去，那我们在那边聊聊一些我们共同的朋友啊，共同知道的事情，那雨柔就会被晾在旁边。那哪一个女人会想去啊？很无聊，而且我干嘛去认识一个？我都怀疑她跟我老公有问题的女性呢，对吧？那但是老公并没有因为这样子而不做这件事哦。好，就是他就跟刘雨柔有一次刘雨柔不能去，那就跟刘雨柔说，那你不去不是我的问题哦，但是我不能爽人家约，他还是去跟他吃饭了。所以对刘雨柔来讲就是说，你怎么可以这么不在意我的感受，而且是刚结婚不久哦。那等于就是说他们之间就是在那时候就有这样的问题了，可是你的社群却还是一直在放闪。先容我问一下三位啊，这个女性心胸格局非常宽大的女性啊，你可以接受老公有一个固定吃饭的女生吗？先请教洪医师。如果是一个月的话，我会觉得频率太高，花费太多，时间太多。对，那如果是两三个月一次的，一个季节一次的，我觉得还蛮 OK 的。还好啊，对，你觉得可以哈？每季的 OK 嘛，我们每季也是要去买打折的衣服。这杂志有。半月刊啊，这个叫做季刊啊，季刊 OK 啦。对啦，就是如果你一周一个月，真的我觉得太频繁。那个翠芬可以忍受吗？我觉得如果我感受不好的话，我觉得他还是要尊重我的感受。但是我可以理解啦，要看他那个红粉知己给我的感觉，或者他那个闺蜜给我的感觉是怎么样。如果说他给我的感觉是他们真的就是讲一些生活中啊分享，我觉得这个我可以接受。可如果说他都跟他分享心事，他都跟他倾诉我们两个的感情状态，那我就会有一点考量了。了解，欣姐可以吗？不可以，尤其是如果说我现在还没跟他结婚，在交往的时候，我应该就知道他有这样的一个习惯的话，我会跟他说清楚，否则我不会嫁给他。是这样。对，你跟他说清楚，你心胸很狭隘，非常狭隘啊。眼里容不下任何一个人。因为我觉得这些事情是，就是他如果是单身的时候，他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习惯，那我当然会平常说我 OK 还是不 OK， 可是我会觉得就是要避免嘛。那没想到说我结了婚，那当然他会觉得说我单身就这样了，我现在婚后还是一样保持原来习惯，你有什么问题吗？对。人家马律师就可以接受老婆跟人家常常吃饭，不行，不行，也不行，对，不可以的，不可以。那个婚前跟婚后是不一样的，我觉得那个是自我的节制，你要感觉这个婚姻存在的价值感，对啦。如果还是坚持自己，那就不要结婚了。是，对，好。所以显然大部分人都不能接受，当然了，都觉得怪怪。对，因为我觉得雨柔她，因为我刚刚讲她个性是很刚烈的人，她一定是很爱这个男的。好，这个两个人离婚了，其实还有其他的是啊这个问题。等一下继续请教，好不好？来，先休息一下。那志伟他们离婚的原因还有什么？对，就是说，因为我刚刚讲雨柔的个性其实是很刚烈的，就是要就要，不要就不要。刘雨柔她自己也有讲啦，就是说，因为这个老公他格斗选手嘛，也有在教学生，所以就会有一些年轻的学员，然后跟老公就是会常常讯息来讯息去，那有时候半夜了也还在做这件事情，所以看在他眼里，他也觉得不舒服。好，刘雨柔是说啊，当初他们一开始，他跟他老公叫 Jeff， 他跟 Jeff 是一对到眼，就立刻产生火花的程度，火花哦，但是到后来呢，一个礼拜却只有一到两次的恩爱。好，讲到一到一个礼拜一到两次，马律师头要抬起来，这是令人羡慕的事情。好，那刘雨柔就激动地说：“三十岁是女人正在饥渴的时候。”我其实他，我觉得他讲的也很坦白啊。
然后呢，但是老公的被动让她相当无奈。哦，她说如果伴侣不跟你做的话，难道是要偷吃吗？哦，但是呢，这个她举例，某一次她洗完澡，哦，换上了性感的战袍，哦，然后坐在先生的身上。那为了营造气氛呢，她还把灯关掉。结果她老公啊，看了以后把灯打开，然后问她你要干嘛？哇，这对女性伤害吧？对，因为其实女性这么主动，然后花这么多心思，希望感受有魅力。其实女生在婚后啦，性这件事情除了满足性的欲望跟需求，还要感受自己是有魅力的，在你心中还是有位置的。那其实雨柔会这样讲，我自己个人也有点讶异，因为我有一段时间跟她还蛮熟的。那像刚刚郑大哥你说，他第一眼看到她，你知道他那时候是怎么形容他第一眼遇到 Jeff 吗？他说，我双手捂住自己的口鼻，生怕我的尖叫声会太大。哎呦，那时候他们两个是在，这是很高级的形容哎。对，他在松烟闲晃，遇到他的男神就是 Jeff， 然后他回想起来，他就会说那时候他是一个他跟平凡人一样，而且他被他吸引到什么程度呢？全身上下僵硬，不知道下一步该做些什么，一点勇气都没有。上去跟他合照，你知道吗？那时候刘雨柔是非常多男生心目中的男神，那么女神、女神会一点勇气都没有，不敢跟他上去合照。那他们整个认识交往的过程，其实他都有跟我们分享。我那时候很常跟他在另外一个节目相遇。那时候的 Jeff 在我们的心目中，我插个话，其实神好像都会走下神台。对他吃好的，然后照顾的无微不至，然后非常善于照顾他的感受。那时候他还问我说，因为他前任跟后面常常有人会相提并论啦哈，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说，哎，我觉得这个男生很适合你耶，因为你要遇到一个有钱的男生不难，但是会赚钱的男生没那么难，但是你要遇到一个会照顾你的感受、知道怎么跟你应对的人不简单，对，所以那时候他还真的就后来我们还去参加他的婚礼，真的两个人，哦，你参加他的婚礼啊，两个人就结合成一对，而且他们那时候的婚礼也是格斗的哦。他们的婚礼的设计就是格斗，两个人就在那里开始有那些拳啊格斗，然后整个那个婚礼的设计是很有趣的。所以没有穿白纱。哦，他有穿白纱，但是后来换的是格斗服，换衣服了，对，换格斗服很特别。所以其实他们两个婚礼我印象是非常深刻的。然后他们整个交往的过程，我们有非常多人都一起，然后都了解那个男生对他，就是 Jeff 对他非常的好，是，然后非常的包容。好，所以离婚之一啊。在这个雨柔看来是性生活次数骤减啊，那从开始一见面就火花，到最后是一个礼拜一两次，接下来有什么看法？以夫妻结婚六年来讲，一个礼拜还维持一到两次，其实是蛮好的。问题是，我觉得雨柔他会认为这是个落差，因为我们在刚开始交往，甚至于刚开始踏入婚姻的前几年，我们可能一看到对眼，我们这个讨论的次数不是说一天一次哦，是只要一对眼。我们就可能就有火花，所以很可能是一天好几次也说不定。这个如果表现不及格，就是这个下场。摄影大哥可以拍近一点吗？好，这个文字是这样写的啊，就是两个都是迟不交作业的下场哈。一个呢是30分钟才能做完的，他只做5分钟；一个呢是5分钟就能做完的，他却做了30分钟。你说啊，气不气人？所以呢，老公罚跪，儿子也罚跪，老婆呢就拿着一只棍子跪下来抽打老公。你应该30分钟，为什么只做5分钟？儿子你应该功课5分钟就做完，为什么做30分钟？这个很有趣，很幽默。下场就是这样。对，你怎么一直笑而已啊？你今天都不讲话。我是觉得，如果我们女生主动提出需求，当然我不知道他们互动状况啊。通常有些我遇到过一些状况，都是基本上他已经有芥蒂了。他是在测试我老公到底他到底有没有打外食，所以他就会有目的性的去测试他，而不是真正去享受所谓的我们的火花。那当你心里面有一个疙瘩在的时候，你产生的回馈，不要说他拒绝你啦，就是你会比较，这一次好像没什么热情。
哎，这一次好像好，这个某些的量会比较少，很多怀疑都会这样子，就开始想说你可能在外面如何如何。所以我觉得他这种挫折感可能会，如果他先前有了认为怀疑说啊，你跟那个女生外面的到处那么多拈花惹草，晚上传简讯，那我现在跟你的任何房事上面的只要不顺利，或者是跟以前比较有落差的话，他就会产生那方面的联想，那这样就很麻烦了。不，我讲实在话了，就是说刚开始认识难免就很激情嘛，慢慢的慢慢的他就那个激情会减少，或者是说男生随着年纪或者是体力其实会下降，可是当另一半呢用这样的方式在那叫什么撩拨撩拨啊，对，制造情趣，不愧是专家。这个老公应该用什么方式会让老婆比较有台阶下？我会感觉啦，我觉得 Jeff 会不会有一点表现的焦虑，因为他说你干嘛，这个也会让我们觉得我干嘛，难道你还看不懂我干嘛？真的对啊，所以我觉得他那句你干嘛，我就会感觉到真的会让女生的感觉是很受挫的。那我觉得还是可以赞美一下老婆啦，就是说老婆还是极度的有魅力啊，但是就是其实有魅力呢，你就提枪上阵啊。但是可能他现在可能不能说提不起劲，要说对我今天真的什么很累，今天比较累，我今天比较累，或者是说你真的还是很美丽，我真的是抵挡不了你的诱惑，但是我今天真的心有余力不足。对对，我心有余力不足。我今天教过功课，我没有办法。什么？我教不行，你说什么？自己都写功课，他说我今天已经教过功课了，那怎么得了？你今天跟谁教过功课？还是自己写？写啊！哦，自己写过功课了。真的，这样可以这样讲吗？那这样我可能也会觉得说，我觉得女生也会觉得说，你宁愿自己来也不跟我。对，你宁可自己去教功课，也不愿意跟我一起享受。这哪是做功课啊？这是一个美好的过程。对，帮马律师解答一下，还有什么更好的？我是觉得啦，我是觉得，我自我辩解一下，自我辩解。如果像这种夫妻结婚到六七年，他没有加入新的元素在这里边，他很容易就完成。我们就是性啊，如果没有更共同的兴趣啊，不管你到处旅游，有些夫妻是顶客族，顶客族之间他有很多共同的兴趣哦，出国旅游啦，皮包广爱的照啊，他们两个会很多讨论的话题，不管政事、有军事、经济、艺术，他们都会有。但是如果这个地方缺乏，他必须要加入新的元素，是小孩。但是他就有另外一种活动的方式，那他小孩，那雨柔也会忙着小孩，不会一直在意那种特定的东西在上面。他们有小朋友了吗？没有嘛，是是。如果婚姻久了比较没有激情了，可是必须要有创新啊，先想有好方法，等一下来说啊，先休息一下。那么刚刚啊，针对说，如果是比较久了，比较没有激情了可是婚姻总是要有一个不一样的创新嘛哈。那新西亚的方法是什么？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无绕的方法，就是给你们考，就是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可是呢，对于雨柔披战袍这件事情呢，老娘也不是没有试过。那我觉得天底下的男人真的很奇怪，因为很多人都常问我说，新西亚那个男女之间有没有纯友谊？有啊，有时候很最纯粹的纯友谊就是老公跟老婆之间，他们就是纯友谊，因为怎么样相处躺在旁边，我们就是不想碰，有时候就会这样。好，所以纯友谊存在，老公跟老婆之间友谊就好纯哦。好，那我跟你们大家分享，就是说我婚姻啊，大概结到也是跟雨柔这个时候，大概六七年的时候，因为那时候你就觉得七年之痒嘛。那其实说实在话，其实我觉得性生活方面的话，大家那个频率也都抓得出来。那以我这么有上进心的人妻，我就会觉得说不行，因为七年之痒快到了。我觉得大家除了要维持一个固定的频率之外，也要冲出新高度啊！我就非常进取，冲出新高度。对，所以我又很进取。我想说，那真的是战袍这件事情也是来给他设计一下。好，于是有一天呢，真的就是我就披了，就是我认为我自己自认很性感的蕾丝的睡衣，然后呢就现身在我老公面前，你知道吗？不要说我老公说，你干嘛？还是他只要那个表情是微妙的表情，就是这种，好像就是平常我给他吃家常菜，男人就觉得啊，就好吃，可以吃，可以吃。我今天加辣啊，就觉得，就吃一口就觉得，
怎么跟以前不一样？他就那个表情就是啊，假被习惯，啊就觉得怪怪，啊连动筷子好像也不想跟我捏下去。那我就他就是那个表情，光是吃不习惯，连筷子都没有动，我就不爽了啦。我就会觉得说，哎，小明你说不是说跟我要吃的津津有味，我们就觉得哎。就奇怪，就是那男生觉得说，哎，任何说好像男生都应该，而且感到说要对他给一种，可是他没有，他就是一副很为难的样子，就觉得说好像为什么要改变，他改变不好的这种改要吃不习惯。那那个时候当然就是觉得，我觉得女人的那个心理就会那个更小等 Shuki 啦，就会觉得说你现在是怎样，然后他也是委婉就说，啊，也没有怎么样啊，赶快吃嘛啊，可是就很奇怪啊，要叫他吃又不吃，那我就会觉得很不高兴，我就会觉得很不高兴。好，于是那当天，难怪我朋友说他回到家看到床他就哭了，对，他就觉得很烦。好，于是那天晚上当然就是不欢而散嘛，也不要说要吃了，大家都不要吃，就边夹卖夹哈，好。结果呢，当然就是后来就会开始会聊会沟通啦。那他是跟我讲说，不是啊，不是说你这样不好看或提不起劲，而是我觉得自然就好。嗯，意思是说，因为你一直以来都是啊，我们就是很自然的发生，你这样好刻意，我就好像一副会惊啊丢。大家可以问一下这些人夫，哎，就是怪怪的，这样太刻意，好像有个压力，就是一定要蹦出一个新的火花的感觉。我就说，那可是我觉得我自己也会觉得说，身为你老婆，我也觉得这个战袍让我自身感到很性感。我觉得女人要在床上表现好，是自认觉得我是个性感的人，有魅力的女人。她说，那我觉得也可以。于是我老公会提出一个建议，他是说，其实我觉得我是想追求自然，那我建议你就是说，我们可以一起来挑。他说我喜欢缎面要滑滑的那一种，因为你知道男人哦，有时候是非常敏感的，他会觉得那个蕾丝再漂亮，跟皮肤摩擦到就会抽抽就刺刺，他不喜欢，他喜欢缎面滑滑的。我说 OK 好，笔记。他说那营造这个气氛，哎，我真的很进取好不好？他说那如果要营造这个自然气氛的话，我认为就是每天你晚上洗完澡，你可以穿上这个缎面的睡衣，可是让我每天都这样看，可是并不会让我感受到，我每次看到我就一定要开工。那我觉得我有 feel 来了，我们就可以觉得哇好舒服，我觉得这样才是一个这个自在跟自然的感觉。马律师有这样的困扰过吗？也没有，每个夫妻之间他有一定的模式，固定的 SOP， 哎，固定 SOP。那也许有人会，也许有人习惯，也许有人会去创新。其实老夫老妻都知道，对，他的习惯大概是这样。你如果创新了，反而很奇怪，说哎，你是看 A 片还是怎么样？对，他有时候怀疑说你是对二哎，对不对？然后想说你去外面，你可能去外面学，还是乱看什么电影回来学的 ？Innovation， 对对，他可能会有些真的夫妻那个状况，你可能要了解，因为那个性大家都了解。你要突然怪个个性，你可能觉得你今天不知道做什么亏心事，或者就是哪里学来的乱七八糟的入侵国党跟你交的乱七八糟，会有这个状况。真的夫妻之间要看，真的。对，当然，郑大哥，我是这样觉得，因为性这件事情是他讲了，他只是就是讲说这也是一个问题。可是刘柔他自己有说他们是很理性和平的分手，因为其实真的有时候生活习惯的不同，然后或者是说我就是看你哪些地方不 OK， 那你可以为了爱我而改吗？就是有些女生会希望男生这样嘛，坦白讲。但是像我有一些坏习惯，我跟我老婆结婚19年，我也是改不掉啊，那就只能让她一直骂嘛。那她骂，她可以发泄。那我如果不想被她骂，我就改嘛。所以雨柔她就有讲到说，因为像她老公是这个格斗选手，有在运动啊，每次一回来就是全身都很臭。然后他会换衣服，可是他就把那个臭的衣服塞到包包里面。那你密闭起来是不是更臭？所以一回到家里面，那个包包他又随手丢，或者是丢到那个洗衣篮，女友就受不了。他说你不能在这个工作的地方健身房先把它冲一下嘛，然后让因为里面都会有一些脱水的让你用嘛，你就是要这样带回来，然后臭臭的这样子真的很不好。而且他可能也会带一些细菌啊什么的。她觉得这不 OK， 但是她老公就没有办法改变这一点。那她说还有一些习惯，她也看得真的是很觉得很不好。她说，比方说剪指甲，她就问大家你们都怎么剪？她就拿指甲刀剪啊，对你拿指甲刀剪，但是你会剪在什么地方？哦，那一集的来宾就有很多人有一些分享嘛。哦，我可能会拿一张纸啊，我会在垃圾桶前面啊，我会在洗手台啊。或是在一个空间，那让它聚集在这个地方，我再整个把它拿去丢掉。我告诉你们，我老公不是这样，他就是坐在那个沙发上，然后呢，手指就这样剪剪剪，任由指甲往外弹，然后脚趾甲剪也是这样子，他就觉得说，这种生活习惯真的很不好。这不，
这样沙发不 OK 了，因为沙发它会吃进去，真的，而且你坐下去坐的时候，特别是穿短裤，就是他可能会被吃到，对，他可能在沙发，可能在地上嘛，但是老公就是这样捡啊，地上你就收一收，把它弄到，对对，那可能我相信就是不会有人在自己家里面这样捡一捡，他就让他任由乱丢，那雨柔他是没有讲老公怎么处理他，他只讲了这个动作，他看了就不喜欢，就是，但是我可以谈一谈我自己再去吸一吸嘛，这是我的方法嘛，而且。他说：“如果就是他一个人也就罢了，我就骂他。问题是他一整家人都是这样，哎，他的公婆，都是这样子，他没有办法去讲什么。公婆也是这样，对，他就说他一家人都是这样，所以这个你就看得出来说，那就是他的生活习惯嘛。只要他剪完，他会吸就好了。是，但是很多先生或是太太，他如果有某方面的洁癖，他是没有办法忍受你这样的。对，那尤其我跟你在一起结婚6年多了，然后我一直跟你要求，如果你爱我，就应该要为我而改变。很多人的想法会是这样。哦，所以我相信啊，最后走不下去这个婚姻，就是性只是其中一点。我觉得剪指甲那个要求是合理的。对啊，他就说你就不用分两次工嘛，你是不是这样剪好，丢掉那就好了，或是你站在垃圾桶前面剪，是是，对，但就可能从小到大的习惯改不掉。那黄医师怎么看这个婚姻？我是觉得，如果说你觉得跟公婆自己的老公讲都讲不通的话，大概跟公婆也一定是讲不通的，因为其实对婆婆更是哦。我们其实针对的是那个臭指甲，可是婆婆都以为我们针对的是她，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雨柔，我猜她觉得说哦，这个老公也说不通，然后她家人更不可能去说的那种挫折感。不过我觉得他们的这个婚姻啊，因为他跟这个他的前夫应该是认识一年之后才去结婚的，所以换言之，我认为他们这种就是天雷勾动地火，这个干柴烈火一发不可收拾的感情，不太可能在婚前是没有同居过的。可能几天呢，或者是一段时间的相处，我认为是会有，所以不太可能说啊，你在这个婚前不知道说他是臭衣服是乱丢的，好，或者是说不知道他这个指甲是这样剪的方式。大部分是女生会觉得说，那个时候因为爱，然后就觉得说，哎，这个我可以接受。但是女生常常会忘记说，哎，你可以接受一天两天，然后后来为什么变得不接受？男生可能也会问啊，我们交往前你都可以接受，后来为什么结婚之后，不接受？那我来跟大家报告一下，就像是说，你说一开始，两个人都可以有频繁的性生活，后来为什么不行？我觉得女生这边有一个很大的重点是，女生哦常常会把这种被拒绝，然后把它解释成是我烂，所以男生拒绝我，可事实上就是男生有问题。可是女生在婚姻的过程中，我们是不敢去真诚的去直接面对男生的问题或者是公婆的问题，所以就会反弹回来，会认为是自己的问题。那自己问题一久了之后，就会觉得他们都没办法做出改变，我要做出改变，所以我要离婚，这样的心情就会出来。那事实上呢，就是说我觉得以他们的婚姻的话，因为是一个摔角选手，对这个女明星，那因为我本身对摔角是比较有兴趣的，我可以跟大家先简单的报告一下，那个朱木也有这样的经验。就容我插个话吧，是，其实摔角跟格斗是有一点点差别了。我知道，对对对对对，不过这很相近就是了。好，等一下继续哈，来先休息一下。哦，你。好，来那个黄医师好好的介绍一下格斗。我要讲的是，就是在日本的那个摔角之神，就是国民的英雄朱木先生呢，他其实呢在婚姻里面，他也是经历了四任老婆啊，所以你会觉得有点困难哦，就是为什么老婆会经历到四任，而且其实比如说他的第二任老婆也是一个女明星啊，贝赏美金子，那他跟第二任老婆是可以结婚到18年，但是后来为什么也会离婚？他说，哎，他们两个因为一个是摔角选手明星，然后另外一个是女艺人的结合，
那个婚礼也是办得很大，据说有个五尺高的 大蛋糕，据说那个婚宴斥资了1亿日币。这样子盛大的婚礼之后，隔年朱木就成立了新日本摔角，然后就开始就是说，哎，这个促进日本的摔角运动，所以投资很多金钱在里面。所以我们想的是，这两个人在一起，明星跟摔角选手，我们外人也会看到说他都呈现一个很美好的哦 couple 的状态。可其实他是两个都其实都是明星，两个其实都是明星。可是问题是后来就是变成会，因为你要投资摔角，那你就又要这个各种的这种设备训练等等，训练也是要花钱要花时间。所以其实后来朱木就说他是负债，他负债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很难想象的是。一个一天到晚给人家斗魂注入，好说要这个要用精神在战胜一切人。他说那时候经济的压力大到连他都想要去自杀。朱木这样子的人，在他的自传里面写说，那一段哦，因为结了婚之后，然后成立新日本摔角，要经营这个公司，要吸引大家，然后又里面有团员又出走，然后什么票房又下降啦，收视率又下降。种种的压力之下，连朱木那样子个性的人，一直在奋斗的人，都尚且伸出说，啊，真的很想要去自杀。如果自杀之后的保险金可以给我这个太太，那也算是我对他的一种爱情吧。连就说一个摔角的这个巨星也会萌生这样的想法的时候，我们可以再来看，就是说，当然他们这一组就后来就离婚。那所以雨柔跟他的这个前夫，他们之间经历的问题，其实也。我觉得那些什么指甲啦，对啊，臭衣服像尸臭味，那些显然都是小事，因为后面真正的大事是没有办法搬上台面说的。因为黄玉仁就是他的雨柔的这个前夫，他的年纪大概是40出头，他曾经哦，因为他有一个影片，就是类似自传式的影片，那有介绍他，因为他很特别，他是一个其实是。蛮本来是很乖很顺的精英路线的，国立大学毕业，然后就可以进入到一个好的，这个金融的企业去做一个金融分析师。说最好的时候，一年可以收入高达600万。但是他到33岁的时候，他会觉得说，好像看到银行的存款非常的开心，可是晚上却觉得人生很空虚，不知道在干什么。然后因为他自己很小的时候。他说因为会有这个比如说什么七龙珠啊或者是一些武侠小说，他甚至说到楚留香，他说这些启发其实他本身是对那种武术啊格斗是有兴趣的，所以他就趁一个空档去这个巴西是格斗武术很厉害的国家，然后他就去那边去，结果就发现说好像自己在每天很严格的训练下，虽然说精疲力尽，然后被打乱七八糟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可是他觉得非常的快乐。那刚好人家就鼓励他说，不然你就是也可以试着从这个方面去改变自己人生的一个另外一条路。那他也就是经历过跟家里面的家人的一种沟通啦，然后反叛啦，然后取得认同之后，他真的就出就是去做这种职业运动选手，职业摔角选手，然后也非常好的就是第一次去参加去出赛他就打赢了，就更坚深说其实他已经33岁了，然后才踏进去这个格斗界。一般来讲，33岁是老的了。对啦，因为朱木17岁就已经出道了。然后你看黄玉仁是33岁才出道，所以他一定是比一般人更努力嘛。那他自己也说，他其实35岁以后他就有发现，就为一个职业的运动选手来讲，35岁以后他觉得不管怎么训练体力什么，其实都有在下滑。那后来他也就多方发展，他自己也去成立工作室，然后来启发可能台湾人对这个格斗、对摔跤的兴趣。但是我在猜测哦，就是这个过程中，虽然说他本身一开始是有赚钱，但是在这个做职业选手生涯中，除了初赛比赛有奖金之外，其实没有什么其他的收入的话，他其实是陷入负债。那我想。雨柔跟他一开始结婚的时候就知道他的状况，所以他也很感谢雨柔嘛，给他经济上的支援，给他人脉上的支援。那个是摔角打到说，真的都会视网膜剥离啊，还要他的人脉去联系开刀什么的。那但是我觉得对于女生来讲啦，一开始是因为很欣赏，我们是在看到他格斗，即便他9秒都被人家打败，我还觉得这个男人是很棒的。不止打败，是 KO。对啊，就是倒地不起的，就是结束了。
都还那表示说，这个女生在一开始看到他的时候，并不是说看到英雄式的成功，而是看到他即便是经历这种训练、这种危险，他就是失败倒在那样，他也仍然去为愿意爱他的女性。你说怎么搞的？六年之后会因为什么臭袜子还是臭衣服而离开？我觉得不会。我认为主要还是。因为黄玉仁一直以来都会有一些经济的状况，所以雨柔就必须要承担起来。比如说雨柔最近在节目我看分享是说她买了新房子，好像是2000万左右，然后但是她光是为了这个在应该在台北是吧，我不是很清楚，她说呢为了这个2000万的房子，她很骄傲的说这都是我自己买的，那我一个月房贷要4万块，那我觉得是这样，因为他们两个都从30出头步入到40了，那一个家庭，他们两个组成一个家庭，又没有其他的成员，这个老公如果说在性事上不能就是满足我的需求，或者是他就减弱了，那他在训练或者说他的事业上的，因为时间会占很多，恐怕也不能真的给我时间嘛。比如说晚上竟然还要回学员什么，我相信回学员这一些 line 是他们这个职业工作所必须哦，维系好跟会员之间的感情啊，不然人家就去别的地方训练了，所以他可能会对于说，哎，我们两个这个小家庭的关系，你给我的性比较少，你给我的时间比较少，哎，你给我的金钱支柱好像也还都是我一肩扛起来。那女人是这样，再怎么爱就会开始省思说，那我到底这个婚姻里面我付出的，因为女人很容易就看到说就自己在付出，那就会觉得说没看到老公的付出，就会产生那种想要暂停。好，那既然是这样，我们还不如不要再成为一个家庭，你就过好你的生活，我就过我的生活。所以你觉得最主要还是经济上累了？我觉得女生会，因为你性生活累可以解释啊，可以用感情解释。可是经济上的累是，你看朱木遇到那么勇敢、那么斗魂的人，斗魂的人遇到经济就觉得说他也想要去死的人，女生这么脆弱，遇到经济的压力能够不求一个解放吗？对，我觉得会啊。你这一条围巾可能在台湾没几条哦。哦，我猜啦，是蛮珍贵的。我是觉得啦，因为其实黄玉仁他自己在那个专访我也有看过，他自己是有讲说他为什么他会爱上刘雨柔的原因，因为他本来也觉得自己可能就是一个是渣男，对啊，就是我是一个渣男啊，那你会在意吗？我之前也交过很多女朋友，但是刘雨柔就跟他说，那就看遇到我之后你会不会变嘛，所以很多女生她会觉得说，哎，我要成为你的终结者。就是你最后是被我驯服了，所以刘雨柔像刚刚黄医师讲的，包括就是他的视网膜剥离，他很快的用他的关系帮他处理。黄玉仁也很感谢刘雨柔，因为他跟他认识的时候是他最不好的时候，最没钱，然后最怀忧丧志的时候，但遇到这个女人就给他希望，然后 support 他在经济上面。所以你刚刚是有讲对，那如果说今天我很愿意在你身上付出这个经济这个条件我来做没有关系，但是在你该陪我的时候你是不是应该要陪我？我不想要你跟女的朋友出去吃饭，你可不可以配合我？我希望你的生活习惯能够有一些调整，你能不能为了我？那如果说这一些都不行的话，那当然就是再见嘛。可是黄玉仁他有讲哦，他在他们家是比较弱势，第一个钱太太出，第二个雨柔本来就是嗓门很大声嘛，对不对？就是而且他的要求有没有错？没错。可是我就是很难做到啊，我就是会忘记啊。我就讲了嘛，我每次洗碗就是洗不干净，就是会被我太太抓到。我们也很认真做了，总比后来都太太洗了哦。他就是没有啦，他就说你这是故意的，对不对？你是故意洗不干净，所以就是我要洗。所以我们就每次洗碗就要真的要再三检查，不可以再被他抓到。所以我相信黄玉仁在跟雨柔相处可能也会有这样的压力，所以他有讲哦，在他们家都是被骂的份，但是他觉得没关系，我就骂一骂他，发泄完他就好了。是，对，所以我觉得双方可能都有各自的立场哦，但是我相信这个婚要离应该是刘雨柔想要离开。对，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
哎，欣霞，如果婆婆这样剪指甲，但你看不过去，你会怎么说？当然，美国人的话，我会直接讲，直接讲没有问题啦。那我是觉得，感觉在台湾的家庭，我刚才就是那个画面啊，就是说哦，咔咔咔在那边剪，然后我立刻报纸给他铺上来，我就觉得好像公婆应该也会蛮不高兴。对啊，这样也不高兴。感觉公婆会觉得我在冒犯他们，就算我说哎、欸、来来我来接，我觉得他们可能都会不开心。那怎么办？会。对，这要怎么办？要问一下，问老师，你就要把全部沙发都全部收起来，不让那你们没有沙发坐，把指甲剪成这么收，很困难哎、欸，郑大哥，尤其卡在中间的儿子哎、欸，对。我妈儿子也是这样剪啊，不是刚刚。不，我意思是说媳妇的态的立场嘛、我跟你讲，我妈以前来我家的时候，因为我妈不喜欢穿拖鞋，那不穿拖鞋你是不是会踩来踩去的？那踩来踩去，我老婆就说叫你妈穿一下拖鞋，要不然这样子有脚印。她有这方面的洁癖嘛、啊，我就会拿鞋子给我妈说，妈穿拖鞋。我妈说、啊，我的不穿衬拖的习惯，然后你来问到你的情节嘛，啊，你冇叫我穿的吼，我讲对啦，你的情节啊，我一路坐在七头卡，我会这样跟我妈讲，那我妈就也就接受嘛。那你讲铺报纸那个是我太太，她在煮饭的时候，她一定会在地上铺报纸。我妈来的时候啦。因为我妈就是比较大手大脚，油会到处喷。那因为亲是她要亲，所以她就跟我说：“妈妈来，她要煮 OK 哦，可是我会铺报纸哦。”那你自己去跟你妈讲哦。那我妈就说：“啊，奇怪，那你最近本来铺出报纸，啊，恁家规矩有够奇怪啊。”我讲：“不是，啊，你可不爱穿衬托啊？啊，你煮的时是咪油喷来喷去？”所以后来我解决的方式就是：“老婆，你不要铺，我来铺。”就老公铺嘛。那当然，刚刚我们讲。那个黄姐，我先害你一下吧。妈妈跟太太掉到水里，先救谁？啊，这个问题他也问过我啦。我就跟他们两个说，我就跳下去一起救。啊，如果救不起来，就一起死。对啊，这样最简单。伟大。我儿子很聪明哦。我老婆问我儿子说哈，有一天你老婆跟妈妈掉到水里哈，你要先救谁？一个妈妈，一个老婆，因为他问我，他也问我儿子嘛。那我儿子就跟他说：“妈，我不会游泳，我打电话叫119。”好笑吧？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啦，就是说，因为那个问题就在于说，儿子这样做，公婆也这样做，他很难叫老公去叫公婆不要这样做。那有时候像我觉得啦，因为我老婆很喜欢吸地嘛，那有时候我妈来坐在那边看电视，她就在吸地，吸吸吸。刚开始啦，婆媳一定都要磨合嘛，哈。那我妈就会觉得说：“那是小妈搞领导。”永泰哥有啊，那一点被吸地啊。可是他不会跟我老婆讲，他会告诉我，所以老人家就很敏感。但其实我跟我妈说：“妈，你不要误会，他每天就是要吸地。一点问到哈，吸尘器跟那个擦地的抹布是他最好的朋友，因为他每天都要做这件事情。他再怎么累，他就是要拖地。那是每一个人的偏执。对 对, 對、欸。所以你不要误会他。对，久了我妈也习惯了。了解。那秋萍刚刚补充什么？我其实要帮雨柔讲一下啦，因为她婚后我刚好有一个机会帮她解梦，因为她常会做反复的噩梦，而且呢，她结婚之后我也真的有一点压抑，她大概有两三年开始就是她本来是一个一倒床就可以呼呼大睡，就是可以入睡的人，她婚后大概过了两三年，她就开始后来他就开始完全不好睡，睡眠品质非常的差。那我因为是身心科的关系，我当然会知道说。一个人只要是睡不好，当然就会暴躁易怒。像我有在节目中帮他解过梦，他婚后，那他常常反复做两个噩梦。他从小就会做两个噩梦，一个是食人族在追他，然后他就开始一直跑，跑到一个桌子底下，以为安全了，结果回头一看，看到那个食人族的人头，他就惊醒了。那后来他又做另外一个梦，就是他一个人在一个空旷的地方，不断的跳芭蕾舞，不断的旋转，只有一个人。然后他觉得好舒服，好畅快。那经过那个解析，那个梦的解析以后，就发现说他其实是有一点强迫性人格倾向，就是他每件事情的次序规律一定要按照他所想要的。如果没有按照他所想要的，他就会觉得非常的不自在。所以他在那个。我们在解那个节目解梦的过程中啦，其实就已经有提到他对于现在生活当中的一些压力的来源，包括他有一点强迫性人格倾向，所以他洗碗之后，一定要
就是大的到小的排起来，那她老公就是把同样大小的排起来，那我们一般也觉得同样大小排起来，同样大小也很自然，但是这样她就会觉得那样的不会干，她就会想象里面会发霉，会生细菌，然后那个想象她就会觉得很不开心，他们就会吵架，或者衣服一定要从大件排到小件，不能两件大件中间盖一个小件，不能，为什么？不能两件大件的衣服当中中间挂一个小件，因为这样不会干。哦，这样风会吹不到。你说晒衣服的时候就对了，对，晒衣服的时候， okay. 所以不会啊，这种天台湾很容易就干的啊。所以另外一个，她叫她老公去收衣服的时候，在收衣服的过程当中，她老公只收衣服，却不收袜子跟内衣。就是内衣跟袜子，她也抓狂。因为内衣跟袜子现在没有马上穿到啊。对，大家也不喜爱抓狂，所以后来我真的发现啦，他一个人，你就发现他那个梦境很有意思。后来我就发现，他的梦显示出他一个人转的时候，在强迫性人格倾向，就是一个人运作的时候就很顺畅。对，如果说他的人生多加了一个人，他的整个运作就会不顺畅，所以他就开始真的不好睡。是，所以他才会看到他像我们刚刚说的剪指甲啦、衣服啊，每一样东西看起来都是小事，没有错，但是不在他的运作顺序当中，所以他才会后来就是每次看到这个，他的情绪就会暴怒，暴怒。那我肯定是没有强迫性人格，对，因为来宾要讲什么，我都从来没有干预过，对不对？那翠芬老师，我也可以问一下我的梦吗？我常常会梦到，就是说要去那个搭飞机，然后我还忘记带护照，或者是说在那个免税店里面买太多，然后都忘了带钱，要搭飞机赶不上，那这是什么意思？我的梦比较，你很常梦到吗？我很少做梦，但是我做的梦大概是这个，最常是忘记带护照啊，或者是说一直买，然后还赶不上飞机，赶不上飞机。哦，这个是什么意思？这是实际的行为吗？不是梦吗？梦啊，是出现在梦境。对对对。因为你的梦境当中有一个飞机，就是你有一个目的地要去，你要去某一个地方，你有一个目的地，对对对，那你忘了带护照，就是你一直会有担忧，好像这件事情我总是会落掉一点什么东西，所以你对于准备充不充分这件事，也许你是一个非常在意的人，你是要自己准备非常充分，就像护照一定要带着，不能说我没有带护照，最重要的东西，对，最重要的东西一定要带着，所以你可以，你如果当时在做这个梦的时候，你可以看看说那个时候你有没有人生有一个重要的一个目标，或者你要去某一个目的，或是你要做某一件事，就是最近也有梦到，对，那你买了一大堆东西，他是不是对于有些事情他还没有准备够充分，他一直会担心自己准备不够充分，或者是说他会遗忘掉，或者他会忘了一个重要的事情，所以你可能会反复的检查说，哎，我有没有忘掉什么重要的事情，或者是说我有没有因为他还有另外一个梦，买了一大堆东西，那是战利品啊，所以我喜欢，对，我赶不上飞机，怕赶不上，所以我其实会感觉啊，黄医师，你内心的担忧其实是多的，是多的，是很多的，很沉重的，所以有些时候你可能要看说怎么样把你内心的担忧少一点，他是不是应该要发泄一下？因为我们看到黄医师就是很 top， 不怕的，是不是应该围这个围巾去法院？对，你要去，对，你就是。你会有黄医师内心会有这样的那个焦虑或者是压力吗？虽然黄医师一直在战斗，对，可是我觉得他内心一直还是会有一些担心，是不是有什么重要的事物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没有关注到，或者是说有一些东西我怕我会不会赶不上，或者是说没做到，或者是忽略了什么？因为我其实我觉得他会，我讲实在话哦，我对黄医师是蛮佩服的。嗯，为什么要佩服？第一个，他要当医生，因为他要养家嘛。对。那第二个事情，他有两个小孩。对。那其中有一个身体还不是那么优。是。好，然后再来就是他还上节目。对不对？上节目我看你有很多准备啊。对对对。然后再来是这个你还应付官司。对。我觉得官司那个很耗神，压力也蛮大的。我觉得官司其实是会是一个蛮大压力，比如说他可能搞一年了都还没搞出个结果，对。而且我觉得你还经营那个什么网站，粉丝啊，那个部落格，约会相亲是不是？对，像那个相亲啊，然后你还甚至有些网友你还去跟他上去跟他。就是该骂的又觉得要骂，该骂还是要骂。他非常认真的回网友，他还要做直播哎。对，我就想说，哇，你怎么有那么多时间啊？对，跟体力、精神啊，应付这些啊。
对，可是我也觉得自己蛮特别，是我是那种，比如说我就算一年当中，我确实最近比较少放假，因为疫情的关系，真的没有去日本，我就没有放假。那我记得我以前去日本玩，就算隔天我自己放松，对不对？可是隔天一下那个回到家里，第二天一样带小孩去台北市动物园晃一整天。嗯嗯，大概我就是这种积极个性的。嗯嗯，嘿，好好呀。所以我意思是说，那就是这么忙碌跟那样的压力一直在你的心里面吗？又一直累积吗？但是我就觉得我一直也有释放啊，比如说为了上这个节目，我昨天又看朱木看得很开心啊。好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好，这个啊，有时候味道好也会导致是婚姻的杀手。嗯，好，欣喜啊，这边你有一个例子。对，因为其实呢，我网友啊，他就曾经跟我讲到说，以前他跟他老公，对不起，就是男朋友的身份在交往的时候，他是知道说他是在做那个半夜热炒店，开店是从晚上到半夜这样子。那就想说没什么大问题，因为有时候收入也还不错。可是他发现呢，真的到结了婚以后啊，他才发现他老公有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说因为。每次去开完店以后回家都已经凌晨了以后呢，老公总是他说累得跟狗一样，所以他不想洗澡，他就会直接上床睡觉。那上床睡的话，其实你也知道，就是说你可能在被褥里面，尤其是你是热炒快炒店，油啊那些油烟的味道其实都非常的重，然后你再闷在被褥里面，其实他都说久而久之，当然就是味道。其实不止油烟味，那还包括很多的汗臭味。对，很多。因为快炒就是很热的地方，对，当然流很多汗，对，闷。好好，所以汗臭味啦、男人味啊、油烟味啊，都混杂在一起。那你不洗澡，第一个是有味道，第二个他就说我已经很尽力，就是说我的床单啊、枕头他帮他换。哎，可是说实在话，真的是你长久累积下来那个。就是会泛黄嘛，有黄渍在上面，所以他就觉得说，那真的是受不了，会跟他的伴侣沟通，是说，哎，可不可以就是回来的话就洗个澡，梳洗一下，因为你这样也比较舒服，比较轻松嘛。可是我觉得人的习惯就是经年累月下来，他就说。老婆，可是我回来我就真的很累，我就只想说爬到床上我就要睡了。我想说睡饱以后，我隔天看睡到什么，快到中午了，我起来我再洗个澡，我觉得我这样才是神清气爽，然后展开美好一天。这是习惯不一样。那老婆这样子跟他讲，他就说，可是我回来我就已经很累了，我就不想啦，这样子，好吧。而且也知道，他还跟他讲说，我一洗澡我精神就来了。然后我反而会睡不着，好，就是有这样尝试过，有人会这样哎，有人会这样，我就是一回来我不沾床，我洗个澡，我发现精神又来了，然后又很活力充沛，所以那这样的话没办法，久而久之就是说沟通也没有找到一个非常好的方式，于是这样子就好吧，那。既然是这样子，我们就分房睡。那分房睡，你就可以照你的习惯嘛。那我就不会觉得这样子很臭的味道闷在我房间里。OK， 没问题。可是我跟你们讲，刚开始的时候会觉得哇，我觉得我得到了解决。可是问题就是经年累月，再加上老公的职业性质是从晚上开店到凌晨，然后凌晨一回来就睡觉，睡到中午，老婆已经出去上班了。所以老婆久而久之觉得说。不对啊，我觉得我们两个现在像室友，然后有的时候我下班回来，或者是我在工作上受到委屈，或者是我在路上发生什么状况，我老公可能就是找不到，我就觉得我没有个被陪伴的感觉，很像是未单亲。所以后来这段婚姻后来也是慢慢的就是宣告终结。我会来边请教，睡前有洗澡请举手。一定要洗澡啊，不是睡前，就是回家弄的，就是睡觉前一定会睡觉前一定是洗好澡的。对，那一定是这样。我不会不洗澡睡觉、啊、我觉得自己都觉得不舒服。而且如果是像我们工作医院什么的，一定是一离开那个场所回到家就洗澡，先洗澡。对啊，因为老公如果是快炒店，其实那个味道也不错啊，回来都蛮香的，都是很多宫保鸡丁冲爆的味道。那白氏，你能忍受你太太在睡前不洗澡吗？不行不行，因为我觉得人除了视觉还有味觉。那个味觉，一个房间香喷喷的，跟房间臭臭的，那个味道不一样。我们打开，我们出国去玩。如果饭店一打开那个味道，那整个 feel 就不见了。那如果太太不洗澡，就要上床睡觉，你会怎么说？这样长期起来一定会离婚吧？对，女生因为我不会想碰她啊，对，因为我不会想碰她。不能说我帮你洗澡吗？精神就来了，他就说我就睡不着。对，马律师，这是好理由啊，我帮你洗。干嘛这个脸都准备发誓？
急吗？那个累，累哦。像像你这样想，变我睡不着，变得我睡不着。哎，不错不错。哎，可是我老婆，因为我觉得女人不太可能不洗澡了，但是她不一定会洗头。嗯，所以我太太，对我太太，她如果女生，她就会问说：“老公，你闻一下我头发有没有味道？”我就闻，我会闻嘛。我说没有什么味道，那我今天可以不要洗头吗？我说那是你的自由啊，因为我没擦。嗯，那比方说，因为我的头比较容易出油，然后我们可能那你是真的有闻吗？我会闻啊，因为我就觉得它很香啊，我觉得很香，不用洗。很诚恳，很诚恳。那然后比方说我的头。我就跟他说：“老婆，我今天没有上通告，我也没出门，前一阵子居家嘛。嗯，我说我今天可以不要洗头吗？不行。我说那你这样很不公平哎，你都可以不要洗，我就可以要洗。他说因为我没有味道，可是你看你已经出油了，而且你有味道啊。嗯，那你就是容易出油的人，你就去洗头。而且你男生洗头那么快，嗯，又不像我们女生很长嘛，然后又要吹这样子，然后你又不帮我吹头发。嗯，对啊，所以我当然就会比较懒。我觉得你这个婚姻好像签的是南京条约。”可是我觉得，因为我是这样啦，我觉得如果你讲出来的话可以说服我，我觉得 OK 嘛。嗯，对啊，那有时候我们真的哈不想洗头，嗯，我是觉得我也没味道也没油，我就去厕所嘛。嗯，我就在厕所待久一点，然后呢就开一下吹风机，假装吹头发出来。假装有洗。对啊，然后我老婆，然后你再喷一点，你再喷一点那个就是那种养发液，不是不是，就是那种可以什么强健发根的，就会香香的嘛。我老婆说你怎么这么快就洗完了？我说。你不知道我们男生洗澡就是5分钟就可以搞定了。他说你真的很脏哎，你今天不要靠近我这样子。我说你问他，他怎么知道你没洗？没有啦，他只是觉得我怎么会比平常快。他说你有没有洗头？他就问我，我说我有。然后他就来闻一下，说你确定吗？他就闻一下，嗯，有味道，香，有香香的味道。嗯，啊，你不要让我发现你骗我。然后因为他这样讲，我就会害怕被他发现我骗他。我说好了好了，我今天没洗啦，但是我有喷那个。你又承认？我就承认呐、啊，因为他一定会抓到我。我在我们家，我只要骗他什么事情，我一定会被抓到，屡试不爽。嗯，所以坦白从宽嘛。嗯，那个你抗拒就从严了，这样。对，因为他我跟你讲，因为他是最后洗澡，真的，他就会去。他因为我们都洗澡难免会掉头发。对啦。他就会发现说，哎，你有洗头的话，其实可能会掉一些头发，或者是说。因为我的习惯嘛，我洗头，我的连蓬头是要挂在上面的，嗯，然后这样子洗。但是我太太是要手拿的，嗯，所以当我洗完头，我就应该要挂上去。可是我儿子他们都跟我老婆一样，都是这样子拿，所以他会挂在龙头上，他不会挂在墙上。所以他就会发现说你没有洗头哈。我说你怎么知道？他说。啊，你都是挂在上面的啊，所以你看他的连这种细节他都会发现。但我们这种男生呢，就会忘记，对，你就应该要把它挂上去，才不会被抓包。对，好。不过我觉得夫妻啊，就是很多细节看起来自己觉得没什么，其实还是要尊重，因为对方对对方来讲可能是大事情。对对对对。那志伟这边有个案例是太太很感性，先生很理性。对，就是我觉得那个感性跟理性有时候就差一个字哦。可是你知道，对女人来讲，它是差很大。所以我从他的例子，我也要学习，因为我太太也会干这种事哦。他的老婆就问，因为他们最近在闹离婚嘛，那闹离婚是因为老公就觉得老婆很常无理取闹，就问一些很小的事情，然后把它放大。那我跟我太太讲这件事情，我太太说你也要小心哦，你也有点理性哦。他发生什么事呢？这个太太跟他讲说，老公老公，我跟你讲哈，那个我老朋友欣喜啊，我觉得他好厉害哦，怎么了？怎么了吗？怎么厉害？我跟你讲，她哈老公对她好好哦，赚的钱全部都交给她，然后每个月只跟她领5000块的零用钱。对，那我这个朋友听了，所以呢，你要我把钱都薪水都交给你吗？然后一个月跟你领5000吗？她内心的 OS 是：你是要我这样做，还是你是在跟我讨论这个事情？对，好，她就很理性在思考这个问题哦。那这个太太就说：“你说嘛，你说嘛，到底怎么样？”她就冷冷的回她一句说。那如果你要你的老公是这样的话，你就去嫁给新西亚的老公，我就不是你要的男人了，因为我不可能把薪水交给你。他就讲得很直白，但其实这个太太只希望听她老公说，哦，好啊，那老婆你要我交多少钱给你？全部给你吗？还是怎么样？那你一个月要给我多少零用钱？就是希望男人要跟老女人撒个娇，他也就好了，因为。因为他们老婆在讨拍，对，他在讨拍，因为这两个夫妻，这一对夫妻我们都认识嘛。那像他跟我老婆就是这样跟我太太讲啊，
说她跟她老公，她老公就是一点情趣都没有，而且是她明明是很嗲的、很撒娇在跟她讲这件事情，在讨拍，但老公却那么理性，因为这种事情发生太多次，所以她就觉得，因为他们没有小孩啦，所以没有小孩，女生就会把重心都放在老公身上，那老公就会觉得说你没有自己的事做吗？你一天到晚来问我这种问题，然后在那边无理取闹，这像话吗？这样，所以两个人就因为这样常常为了很小的事情吵架，然后连这个谁买牙膏的事情，谁需要去买日常用品的事情也可以吵架。那我请教马律师，老婆这样问算很感性吗？这样我会觉得有点在试探我的底线，但是我不会回他这样子，我说新西亚老公对他那么好，可是你长得没有像新西亚这样。你敢这样讲，最好是啊，这不会晚餐吃了吧？对，因为我朋友的想法是说，没永远没有下一餐的。对啊，我朋友的想法是说，你想要怎么样，你可不可以直接讲？你不要拐弯抹角。他认为他老婆在拐弯抹角。如果你是要我把钱交给你的，我告诉你办不到，对，你就直说，你不用。当老婆这样撒娇的时候，男人应该怎么办啊？我们等一下来先休息一下，进广告。马律师，你是理性的人还是感性的人？我是很理性，超级理性。对啊，摩羯座超理性。我也好理性啊。那老婆这样跟你撒娇的时候、讨拍的时候，我当然知道，我刚不能讲说他的长相跟新西亚不一样，我不能讲。那个收不回来了。那个你讲出去，我一定会讲说，我比新西亚那老公还要强啊。比如说他我赚的比他多啊。所以你真正实际支配的所得其实是超过新西亚那老公给他的啊。所以我觉得你不应该去这样比。可是老公，我们家生活品质也比他好啊。而且我跟他不一样的地方很多优点，我比他老公好很多，很多优点的地方你要看到啊。这样讲，不可以以金钱做唯一的衡量。是，你就很理性的条列式的让他对，让他知道说，新西亚老公不是他优，他的给他给新西亚全部的薪水，并不是他的优点在我身上。其实我也超过他的优点的部分。因为我是反问我太太，我说那你希望我把我全部的薪水交给你，然后一个月给你领5000块的零用钱嘛？我是反问他，因为他在假设他跟我讨论这个问题，然后我老婆就会说，哎呀，你知道我不会跟你拿你全部的薪水，而且。我拿你全部薪水，我还要去管所有家里面的开销，然后我还要去干嘛干嘛，这个我觉得太累了。对，那我说，所以我就说，那老婆你觉得怎么样比较好？那就看你一个月要给我多少钱呢、其实这样就解决问题了。对，所以我就跟我太太说，你看，我还好歹我不会像那个我们的朋友一样，直接跟他太太说，你去找别人，办不到你去找别人的这种事情。翠芬，这种话男人可以说吗？我会觉得第一步可能要先听出你那个太太背后弦外之音是什么，你听懂了之后再回应。那如果说像刚刚那个老公啦，就是说他希望说哦，人家老公好好哦，然后都给他薪水都交给他，他再给他5000块的薪水，所以我会仔细的听说哦，所以你希望我怎么做呢比较好。像我也很常听到好多女生很喜欢比较说，你看人家那个新西亚的老公都好浪漫哦，好好哦，那这时候你要怎么回？我就说哦，所以你希望我也浪漫一点，是这样吗？那你想要怎么浪漫呢？就可以把那个从比较级转成我们两个怎么做是你所想要的那样子。是，志伟，你说这边啊，夫妻朋友门当户对，但最后也离婚。对啊，就是我想说先问老师这个问题，因为你刚刚解梦嘛。对。那我要讲这个故事，我想要问，就是因为有时候女生呢，她你不是讲说。那你想要我怎么浪漫呢？对啊，其实女生不会跟你讲的，她会跟你说浪漫还要我教你哦。你婚前都会，为什么你婚后不会？因为我太太就问我这句话过，我说我现在很忙嘛。对啊，你就很忙啊，你忙了都忘了应该要怎么浪漫了。所以我觉得男人嘛，那所以老婆也没有跟你讲怎么浪漫嘛。他其实说，其实我要求的只是你多陪我一点。对他其实要你的工作时间可不可以多陪我们一点？他不是说他啦，因为他其实很独立。对。对，那主要是说，可能我工作时间太忙了，比较忽略他跟孩子。那你真的有调整吗？我尽量啊，我其实6日会尽量陪他们，除非他们都不需要我。比方说老大出去玩，老二在打电动，那老婆在看小说，
我说你们都不要我带你们出去哪吗？哦，不要不要，我们今天不想出去。哦，那我就做我的事。对，我会这样了。好，那刚刚郑大哥讲的那个，我觉得其实婚姻之间的杀手有很多。那我再插话，那女人如果要求浪漫，男人应该怎么做才算浪漫？对啊，其实如果说按照志维刚太太，我觉得还是要以对方太太为主。譬如说他说你以前就会，现在就不会，那你就要想你以前都做什么。对啊，以前我没有孩子啊，我没有孩子，我可以做很多浪漫的事啊。他下班我拿一个花，然后在机场接他。哦，同事都说哇，好好哦，这样子，男朋友带花来接你，然后但是你就带他去机场，然后假装他出来，你就是。对，所以但是没有，因为现在疫情嘛，我们去机场载他，大家都鸟兽散，看不到，然后他就会告诉你说，你买花也不如把钱给我嘞，这样子。所以他的浪漫啊，弦外之音啊，弦外之音就是他。自为做的浪漫要让别人看得到，就譬如说献花是要在别人都看得到的状态下献才有效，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还是要听懂弦外之音，就是来看说，那他如果说那如果都没人看，不如把钱给我吧，那看起来你说你太太要的浪漫是别人看得到，没有啦没有啦，那是我认为，所以刚刚老师讲我认为浪漫，所以这是错的嘛。其实太太要的，太太要的浪漫是你对他要多一点体贴，比方说你就知道他那个好朋友来了嘛，那其实他会跟我预告，老公我好朋友来了，所以尽量就是一不要惹我，然后二你要多体贴我一点，对，那我可能就是会疏忽，我一忙我就忘了。那比方说我就买刨冰回来，我说老婆我买刨冰回来给你吃，你最喜欢吃的什么什么，里面有汤圆哦。他就会觉得说你都忘记我来 MC 你还买刨冰啊，对，你比你儿子还不如，然后就拿出金沙巧克力，你看你儿子会买金沙巧克力给我，我结婚到现在生了小孩以后你都忘记这件事了，所以后来我就发狠，我就去买了很多盒，然后他来的时候我就直接说，老婆这一盒给你够吃吗？然后我老婆就会说，好了，虽然你有一点进步。那先想请教一下，女人如果要求浪漫，什么是浪漫？其实我觉得女人，当然啦，我觉得浪漫这两个字真的是要因材施教，因为很多的时候，我是说不是说每个女人你都是用从事顾忌啦，好比是说像志伟提到是说，哦，像我老婆那时候我可能当她男朋友，我去机场接她下班我送花，我自己本身哦对我的浪漫哦真的就不是送花，那是什么？因为我就觉得就送钱就好啦，送钱呐，送钱，送钱，对，就是我会觉得你就送我花，那还不如来送钱。不过那我跟你讲，每个场合不一样嘛，浪漫的定义这么关键，对，好，每个场合不一样，那我再举例好了，因为我常常就跟大家讲说。哎，我不喜欢收到花，可是哦，因为这一次我们家新居落成，那新居落成的时候，那时候我就跟我老公有一天去逛超市，我说哇，我就看到那个有一盆那个叫什么，反正就是那个花是那个金黄色的，然后我觉得很漂亮，我还跟他讲说啊，以后我好希望我新家就可以摆一个这个花在玄关处，我觉得很漂亮。哎，就后来还没搬进去，有一天我老公去寻房子，他拍一个照片跟我讲说，老婆你看，哇，我就看到那个花，其实一束不贵，才180块而已，可是就放在玄关处，我就会觉得。天哪，他有把我的话听进去，所以我就所谓的浪漫不是说你做什么，而是说我们生活细节上面讲到的话，你听到心里面，然后你哎有记到，我有记住有做到，哎，我就觉得很开心。对，因为查甫人讲起来心情爽较大点，因为不太容易了解女人。OK， 那志伟，你刚刚这个门，对，我想说那个婚姻之间的杀手，这个真的是蛮离奇的哦，就觉得这老公不知道在想什么，但是他就是大男人主义作祟。其实两个人算是财力相当啦，然后呢也郎才女貌，那结婚其实十几年，生了一个小孩，那小孩也已经高中了，他们才离婚。那离婚的原因不是男女各自有外遇。而是 男生觉得老婆能力比他强，所以他就是一直找理由找借口，然后去冷暴力他的太太，最后他们离婚。因为他们都各自是在外商公司工作，然后都是国外念书回来的高材生哦，那都干到这种很高阶的主管，所以当然这样子的结合你会觉得啊，好棒哦，这夫妻门当户对，然后都是自己白手起家。那后来他们就觉得生了小孩，小孩大了，那老婆我们是不是应该有共同的兴趣，运动很好，对不对？我们就来运动，所以他们就开始从半马、全马，然后三铁，然后就是本来不会游泳练到很会游泳，然后呢还去骑那种环台的那种脚踏车赛哦，那连这个什么攀岩啊、百岳啊、征服都去就对了。那夫妻就会开始有点本来一起，可是因为工作毕竟不见得你有空我有空，他们就会分头，然后或是说，哎，他跟姐妹他要去，他跟好兄弟去这样。那到后来，他就发现他老婆爬的百岳比他多，
然后呢，这个他的跟他太太一起参加这个全马，然后太太的分数是比他高的哦，然后骑这个越野车哦，那个人家要抢登那个很陡的那个坡道哈，哦，他老公骑了气喘吁吁带老婆骑过去，还跟老公这样子。有没有？那个其实跟老公开玩笑的嘛，他只是这样。但老公这个动作就真的觉得你在挑衅我。对呀。所以就从那一次骑完车回到家去之后，她老公就是脸臭嘟嘟的。然后呢，就开始嫌东嫌西，就觉得，哎，我觉得你最近胖了一点哦。啊，我觉得你怎么样怎么样，就是会言语去暴力他的太太。哇。那两个人当然到最后就是，他老婆就觉得说，你觉得你不如我，所以你才要跟我离婚吗？他老公是老公提出来，他老公说不是，是我觉得在这个婚姻当中啊，我觉得我失去男人应该。